你慢点脱呀，我不想一丝一给你吃完，我想分2口。哈喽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看过的人吃过，我是张茜茜。我们今天要吃的是韩式鸡爪大酱汤，然后还有我自己捏的饭团，这个一个比一个大。居家被隔离的第10天，我准备对这些鸡爪下手了。这个东西啊，就这个鸡爪月销2000万，我今天准备用它这3个口味做一个韩式鸡爪。开袋就能吃，这个做起来就简单了，因为它本来就是熟的嘛。哇，好棒！这是年糕哦，看一个点赞的手，看到没有？看。这个是虎皮的，我的天啊，好好吃！我本来以为会咸，没有，不咸。我做的时候不会也没有放盐，只放了酱。好吃，这个鸡爪子真的是很大一个呀，比我的爪子都要大，有没有觉得？真的，它这个虎皮的太好吃了，上面全是虎皮。我这两天以饥不择食啊，我们家能吃的都被我干的差不多了。有没有这个鸡爪看着就想流口水？快夸我，比鸡爪堡都香。可能因为它这个鸡爪本来就是先卤后炸的原因，你知道吧？所以极其的入味儿，极其的香，就是有点奢侈，这么吃。中心呢？肉呢？玉米就没有了。就王小卤鸡爪火了很久了，不是说火了很久了，这已经出现在各大平台的各个地方了。爱上了呀，满满的胶原蛋白，看到了吗？吃什么补什么。吃什么补什么。谁说我没有正乳，哪来的副乳？我记得有一次弹幕夸过来说琪琪好瘦啊，琪琪都没有副乳，然后后面弹幕就紧跟着飘一个正乳都没有，何来副乳？我就想锤死你，真不会说话。天哪，真好肥哦，这真的很肥，真的很肥。对了，你看它这个鸡爪子那个指甲都是去掉的，还挺讲究的，有没有？就是它这个因为本来就是熟的嘛，所以我大概收了个汁儿就好了。这差一个本来的，试一下，它这个本来也是这种单独包装的，这样子的。本来的卤味儿，味道更重一点，更好吃一点，怎么回事？让我炖过更趴一点。